后又飘起雪花，又想起曾经的他，曾经约好了一起相守白发，如今他又在哪儿啊？是谁说我是最美的花？换了身衣服了，我要吃。是谁撩动过我的长发？如果我们的爱是风中雪花，能不能不要急着？我要去吃饭了，我刚才好像是不小心出去的。说过的话，才觉得我要吃饭去了，我也要吃饭去了。是不是你忘了曾经的话，才会将我丢在天涯？可能是太卡了。开始说陪你到老的人，现在他还在吗？是不是承诺总经不起风吹雨打，所以你才转身退下？我要去吃饭了。你还记不记得我是你最美的花？还记不记得我的长发？你擦呀。下次再告诉你吧，拜拜，我要去吃饭了。欢迎徐思明，欢迎初吻他给了男神的，然后欢迎刚进直播间的哥哥，别忘了上点关注，下点赞。哦，我要下播了，没点关注点下关注哦。是谁说我是最美的花？是谁撩动过我的长发？